对于美俄有什么样的印象？玉婷去过哪一个国家？美国或俄罗斯？都没去过啊？哪里有什么好讲？他有些印象吧？美国不要碰不可攻击人家。他有看新闻，他有看新闻。对啊，对，我有看新闻，就是人家都说俄罗斯是战斗民族嘛，但我觉得去美国旅游更可怕，因为他们很自由，所以治安会很。自由啊？什么？他到底在讲什么？啊？自由？自由？在哪家？你要乱？我会麻烦杜丽或安妮教他怎么说中文。啊？不要讲，好好讲一下，好好讲一下，好好讲一下，再讲，再讲一次，再来一次。你是要说，因为美国人可以有枪，所以感觉对对对，所以就很危险。啊，危险，危险，治安比较不，治安比较可怕一点。对，然后我朋友他就去洛杉矶玩嘛，然后他就想说游客很多，应该会很安全。结果他就在路上遇到一个卖自己 CD 的人，然后我同学不想买，他就硬塞进去，然后我朋友就去的。好笑的地方在哪里？好笑的地方在哪里？硬塞进去。现场有人知道吗？他是给那个被塞到，塞到。哦，他是塞，他塞到屁股，他的。他后面的口袋，对对对，就滑到，就塞进去，对，塞进去，然后他觉得他自己会有人生的危险，人生危险啊，对，他就给他10块的美金，哎，对对对，没错，你说对方强迫推销，讲了，对，他一定要买，嗯，然后只好给他10块美金，对，那是好像是你朋友的问题哦，没有啦，我去 LA 的时候，没有，还没还你，还没还你，好可怕。是啊，杜丽，你是美国斗牛犬是？没有，我想说，就是因为很多朋友可能不知道要怎么跟美国沟通，美国人沟通啊。如果你发生这件事情，你就是要用一个开玩笑的方式，就说啊，我不用谢谢。如果他硬塞的话，你就说啊，是你要送给我是不是？啊，谢谢，那就开始这样子装很可爱就好啊。英文没那么好啊。那你去美国干什么？好凶哦！好好留在台湾就好。好疯狂！我也要说，我也要说。好疯狂！我仿佛看到包青天了。我之前也是去那个 Vegas 那边，然后因为那边就是赌场外面嘛，就有很多就是装扮的那些，就 cosplay 的那些外国人。外国人，外国人。然后那时候呢，我不会就是拿我手机拍照哦，我是拍我自己。然后那个在 cosplay 的人。没有，他就过来，他就把我手机拿过来，让我跟他一起拍，你知道吗 ？OK。我想说，哦，这个人怎么那么热情？那当然了，就那一起拍，拍完之后他跟我要钱。对啊，他不会这样啊，你要他超恶劣的。他想要找观光客，那你给他多少钱？我忘记他那时候不知道说几美金，你知道吗？可能就是10块或者5块之类的。小气鬼！谁要给他？人家要花很多时间打扮呢，然后去买那些衣服、化妆、浓妆。我又不想跟他拍。才给他10块。哦，可能你就不要照片，你就跟他讲说我不要，对，就是不要，不然就删掉，就不要，对，很强，我手机一起拍，要懂得怎么跟他们应对啦，对对对。Cibo， 我觉得外国人对我们来说都长得一样，但是俄罗斯跟美国就比较好分，俄罗斯就是比较好看、比较漂亮的外国人，然后美国人就是比较普通一点。他还没说完，你听他讲完，听他讲。美国怎么样？美国人就是比较普通的外国人，就是没有那么特别，就是外国人，就是俄罗斯人，就可能鼻子比较欧洲的感觉。对 ，I love you。真的，而且像是好，就以杜丽跟安妮来说，这两个要我选，我一定会选安妮。就是那当然，你当然选安妮啊，对啊。但是问题是，没有人会选你啊。我投俄罗斯一票，我投俄罗斯。好，这是大家平心而论的感觉。都还没有开始真正的控诉就吵起来了，对，已经很像。但是我真的我在美国真的也遇过这种，在纽约啊，要推销的，就不是他在他是摆那个以前他有那种 CD player， 对，哦，以前有是那种 CD player， 就那他摆在那边，那感觉就是在卖嘛，对，而且旁边还有警察，交通警察，嗯，那我想说他，我就要跟他买，这样就哎非常便宜，嗯，大概台币几百块就有一个 CD player， 我想要 player， 就回来以后一打开以后只有壳，他只有壳，他是卖 CD player 的，打开以后里面没有东西，天哪，不是你拿起来你又发现那个重量，没有，他有装其他重量的东西，所以他让你觉得他有那个。CD player 的重量，塞别的东西。说实话，我在美国也有发生过类似这种东西，因为说实话，就是有很多骗子啊，到哪都一样，到哪里都
样，所以你就是要想好，就是你自己说话的技巧啊，你的要怎么表现出来，就不要挡到自己的危险。比如说你拿到那个 CD 的时候，你就拿着，然后说啊，我不用谢谢。如果他硬给你，你就把它放在底上，然后自己走掉。哦，对，好，就会怎么样 ？American way， 要来控诉一下，好不好？首先，杜丽先来吗？财大气，不是美国人才有钱，不是美国人吗？是俄罗斯，俄罗斯的人，大家都会觉得很凶，有没有？这是事实，他们真的很凶。当我念大学的时候，有一个俄罗斯的朋友嘛，然后我们一起去吃饭，然后一群人，然后我们都是坐下来吃饭，那服务生来啊，要吃什么，要喝什么啊，那我们就开始点，那俄罗斯就是这样子，俄罗斯朋友，哎呦。他想说奇怪，为什么？那后来我就问那个朋友，哎，你为什么还没点？他说，嗯，为什么他都没有跟我说要点什么酒啊？他说没有，服务生一定要先介绍，而且他是用那个很低的，服务生一定要先介绍，一定要先介绍那个酒是什么东西。那他说，哎，有那么夸张？我说啊，没关系，就这样。吃饭前就是要喝一点酒，心情比较好，不是吗？不一定，每个国家都这样。你们在。哎，在美国也是这样，你到每个餐厅，他们都先哦 ，What you like to drink， 对不对？对对，先喝吧。这些都合理，问题是服务生回来的时候没有问题啦。我还没讲到问题，你已经开始讲了。好可怕，过来这里啊，那个要不要好奇？我这里就好。没有，就是俄罗斯朋友，等到服务生回来的时候，就直接开始骂，都没有给他机会，也没有问他啊，这个酒怎么卖啊？我觉得这种事情是不 OK。好，那安妮觉得。美国人怎么样？我有跟美国有很多问题啊。哎呦，自以为是。美国觉得自己最厉害，你看他们都觉得哦，每个国家都要讲英文。就刚刚他说哦，我不太会英文。他说那你干嘛来美国，对不对？哦。Hello， 那很多美国人会讲中文吗？他们为什么来台湾？或者他们为什么去旅行啊？去西班牙，去哪里哪里海边啊？为什么？他们都觉得我们会英文就这样，然后他们就会笑，每个国家都会笑。你看美国的电影，他们就觉得亚洲人永远都是那种就是戴眼镜啊，然后一直玩什么游戏啊，然后永远没有女朋友的那种。没有女朋友。对，俄罗斯人在美国电影永远都是坏人。对对 对， 对，永远都是坏人，然后讲很烂很烂的英文。我们的英文也不错耶，你知道吗？你们为什么觉得每个国家都有讲英文？然后你们一直都觉得你们自己最厉害。我们其实我们没有觉得我们自己比其他的国家厉害，只有比俄罗斯厉害很多。就这样子吗？就这样简单的。你们哪有比俄罗斯厉害？俄罗斯人真的比较聪明，因为我们在俄罗斯念书比较便宜，我们就是几乎每个人都会上大学。但是美国的教育比较没有那么好，因为你们大学很贵，所以很多人就是没有去念大学。啊，这个我要承认。哦，对，美国大学难上，好，美国比较难上大学。你还没有赢，还要继续，还没有赢，还没有赢。俄罗斯你要继续。美国人难相处又很自私。我之前有住过在美国，在 New York， 对不对？然后我就是早上起来觉得，耶，我今天去上课，瑜伽还是钢管，我就忘记了。然后我就洗个澡啊，然后头发放下来，觉得哇，外面大太阳啊，心情好好。然后这样走路啊，啦啦啦，看每个人。然后突然一个人这样过来，然后说。谁 ？Oh my god！ 我完全不知道，然后就吓死了，然后我不知道要干嘛，你知道吗？真的很突然，然后他就是这样过去，就很多神经病的人，你知道吗？那种，或是在捷运，美国的捷运真的很可怕。就是我们排队对不对？然后车到了，然后在我前面有一个女孩，她就是玩手机啊。然后旁边有另外一个美国男生，前面的女孩我不知道她从哪里来，有可能是美国人。然后车到的时候，我们要上车，但是他一直在看他的手机，然后我就一直看着，我不知道怎么提醒他。然后他旁边的人突然跟我说 ：“push her， 推他。”push her， 对 ，push her。我说：“你怎么这样子啊？你们美国人为什么这么可怕？你都是觉得俄罗斯人比较凶，其实没有啊。我们就是不会管别人的事情，我们就是一直在看我们的。我去哪里我就这样去啊。但是你们美国人就是身边的人也会一直骂。” OK， 接下来杜丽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吗？没有什么话吧。我真的跟你们说，他们超级迷信，因为我
录过另外一个节目，有很多俄罗斯的朋友，然后认识一个女生，然后想说啊，很可爱。生日的时候，你要送一个女生什么东西很安全？有没有气球？有没有很安全？有没有 ？OK， 有没有很安全？有没有？也可以吧，超级安全。我想说她的生日派对，我是好人，然后就送她花，然后我就去买了，然后看到一朵花好漂亮，我想说啊，这个好棒，然后就把它买下来，然后就很开心去参加她的生日派对。然后生日快乐送给她的时候，她一看脸都变丑。啊！为什么他不要？我想说，我是做错了什么吗？对啊，说啊，谢谢谢谢，然后就给他放在旁边，然后想说，好，没关系，要一起玩一起玩。然后我要准备走的时候，我发现那个花，他就给他丢在垃圾桶。啊！为什么你没有问吗？没有。后来我又问，然后就问我另外一个俄罗斯朋友说，哎，我刚才送我那个女生朋友一朵花，我觉得还不错啊。然后就是他说你买什么花，然后我就说就是一个很漂亮，就是浅蓝色的花啊，那就12颗。然后他说，等一下，你送他12朵花什么意思？我说就12朵花，在美国我们买的就是通常 a dozen， 有没有 ？a dozen， 就是买一个 dozen 就是一打嘛。对啊，一打是这样子讲嘛。然后就买一打，然后他说啊，在俄罗斯不行，你要送人家花的话，你不能双数，完全不行。哦，他说什么意思？他说那个是留给死掉的人。对，哦，你一定要送。那从那一天之后，那个人从来都不会跟我联络。那我看他就这样就死掉了，会不会？没有了，没有，太惨了吧？还在。有这个无法的，如果你送我花，我也不会去算。如果是真的2朵，我觉得2朵就算得出来。对，有一点对，有一点怪怪，不舒服。对，那这么多没有算，就是你朋友的问题吧。那你们真的很迷信吗？你说实话。是真的迷信，有这些。那为什么之前有一个俄罗斯朋友一直跟我说什么？我们一起走的，噗噗噗，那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等一下，会这样是不是？大家来猜猜看，安妮先不要讲，噗噗噗，对于俄罗斯人来讲是什么意思？这是肚子饿吗？没有啦，是肚子饿吗？肚子饿，食物，FOD 吗？还是什么？我会啊，就是什么意思？这也是一个迷信的时候会说出来的话吗？我觉得很好笑，想吃东西。拜托，让我们也笑一下。不，就是你怕坏心情会出现，就是跪在你旁边，所以你就这样吐，就是好像让他做吐掉，吹掉。等一下，所以我坐在旁边，他就是觉得我就是鬼，是不是？哦，他觉得，你觉得他觉得不可能了。然后我常常会敲这样子，敲木头，敲这样子，很多人都觉得是神经病。那你会拿盐巴这样子丢吗？日本人会。所以杜丽讲的是真的，是真的。会不会他乱讲？你以为我是开玩笑的，是不是？周一至周五晚间9点，中天综合台，同学来了。